前面我们讲了右心室啊，左心室。那左心房的位置呢？我们大家都知道，它是在心脏的后上方。那么它增大的时候呢，会引起一系列的一些改变啊，这个心脏这个密度啊、轮廓啊一些改变。首先呢，我们要了解呢，就是说这个左心房它增大，首先呢是向后、向上扩大，然后呢就是向左、向右、向左右两侧扩大。它每一个方向的扩大，它都有不同的这个轮廓的改变引起。这个不同的 X 线的表现，这里呢，我列举了综合了三个表现三个比较典型的征象其实在教科书上也提到了这个表现，只不过有一些征象它没有特别的罗列出来我把它罗列出来，方便大家。进行这个描述或者进行理解而且这个也不是我发明的这个所有的这个传统的一些教材或者是一些论著专著都有这个描述的首先一个就是左房密影，也叫双重密影是一个意思。那左房密影是怎么来的呢？它是反映了这个左心房的向后扩大之后，那么它这个厚度的增加了，那你从这个 X 线，你们第一节讲总论的时候就知道这个 X 线的对人体通过人体之后呢，它就会吸收掉一部分，然后还有一部分呢。就反映出来，这个在这个影像上造成这个不同的一个密度的差异如果是它的厚度增加了，那么它吸收的 X 线的量是不是增加了？是吧？那么它的密度就会增高了所以呢，这个左心房的增大，向后增大呢，就是说造成这个心脏这个部位的这个厚度的增加。所以这个地方密度就会增加，形成一个在心脏的中央，在正位片上看，在正位片上看，在心脏的中央可以看到一个类似球形的一个密影，那这个密影就代表左房的增大的一个征象我们把它叫做双重密影，或者叫左房密影。第二个征象呢，就是。所谓的双弧曲线，就是反映了这个左心房向右侧扩大的一个表现。我们知道，心脏的右下缘，它是由右房构成的一个轮廓。那么，当左心房增大的时候呢，它会鼓出来向右。心眼里鼓出来，那么它鼓出来的一个线，跟原来的这个右心房的这个弧线加起来，就变成了两个弧线，我们叫双弧曲线。第三个呢，就是所谓的四公征。四公征呢，是在心脏的左缘形成的。我们说心脏的左缘正常的时候是分成三个段，主动脉结、心腰，还有左室段。那这个时候呢，它就多出一个弧线来多出一段来。那这一段是位于什么地方呢？就是左心房向左侧扩大的时候呢，它会推压这个左心耳，向外面突出，
凸出来。当然，当然你左心房增大到一定的程度的时候，这个左心耳本身它也会有增大，啊，但是在一般的情况下呢，它是由于这个左心房本身它这个扩大之后会啊推压这个左心耳向外面凸出来。那左心耳呢，这就是刚好在这个心腰跟左心室段交界的那个地方，啊，在正常的情况下，它是缩在里面，啊，它没有形成这个心脏的外面的轮廓的投影，啊，但是当它凸出来的时候呢，它就形成了一个轮廓了，啊，那么这个时候呢，在心腰跟左室段之间那个地方的多出一个弧线来，那么我们把这个加起来，原来三个弧线加起来就变成了四公针了啊，四公针。那么四公针是这样来的啊。好了，那还有呢，我们说左心房它是位于后上方，那么在侧位片上看呢，左心房是在后上方。那么这个时候呢，如果你要啊观察这个左心房有没有增大的话呢，最好是做一个左侧位的吞背的照片。啊，你们还没有学到这个啊这个消化系统的啊。那么消化系统讲到食道的时候，它有几个压机啊，其中一个压机就是左心房啊，因为食道啊它在下行的过程中，它是经过这个左心房的后沿，啊，刚好贴着这个左心房的后沿下来，所以左心房一旦向后面增大，它第一个反映出来的最敏感的一个征象呢，就是引起这个食道左心房段的压积，形成一个啊明显的一个压积。还有一个征象呢，就是啊书上也提到的，就是这个支气管的分叉这个角是增加的，也就是说是左主支气管是有抬高啊，主支气管有抬高。为什么呢？因为在这个左右支气管分叉的地方啊，它下面呢就是左心房啊，而且呢这个左边这个支气管呢刚好是在这个左心房的上沿啊，在这个地方。那么左心房如果是有增大向上啊大的话呢，它就刚好把这个左侧这个支气管怎么样就抬起来了啊，所以说这个角度呢，这个支气管的分叉这个角度会增大啊，也就是说这个左主支气管会抬高，这个也是左心房增大的一个征象啊。这个图呢也是为了啊反复看了啊，也是为了方便大家理解这个左心房增大的啊这个 X 线的表现啊，因为它解剖在什么地方，它增大的方向怎么样，它就会造成这个啊心脏的轮廓的改变啊，就会有不同。这里呢我也列为啊跟大家介绍一下，就是说左房增大啊，我们在临床上有些时候会跟他分一分啊，如果他有做这个食道吞背的时候，这个左侧位食道吞背的时候，我们可以通过这个食道这个压积的情况啊，左还有这个食道的移位的情况来判断它这个左房增大的程度。一般轻度的增大呢，就是说这个食道的压积啊，只是食道有本身有压积啊，如果食道有压积并向后推移到这个脊柱的前沿，那么我们说这个是中度的增大啊。如果它这个食道都被推压到这个跟脊柱的重叠在一起了啊，在脊柱前沿的后方了，那么这个时候呢是重度增大的一个表现啊，一个征象。当然现在不用这么麻烦了啊，因为超声这个应用都比较广了啊，这个彩色超声这个心动图的应用很广泛，
那么它可以直接量这个大小啊，它有一套这个标准啊，这个前后径多少是轻度，前后多少是中度啊，多少重度，它都有一个标准啊。在以前这个超声还没有这么发展，没这么快的时候呢，啊，就是 X 线的照片上啊，可以做一个判断。这个就是左房增大的一个线图啊，线图，就在正位上可以看到这个左房增大之后造成了一个双重密影啊，然后呢还可以向右侧鼓出来，形成双弧曲线啊，还可以向左边凸出来啊，在心脏的左缘形成四共振。那么在侧位上啊，可以看到心脏的后上缘有向后面隆鼓，啊，食道吞背可以看到有明显的食道的压积，食道左房的压积，啊，这个就是左心房啊增大的一个线表现，一个幻灯片啊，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在心脏的中央啊，正位上看，可以看到一个类似球形的密影，在这个地方啊，这里特别致密，啊，这里就是说可以看到左房密影啊，然后看到左房密影，还有呢，在心脏的左缘可以看到啊第三宫，也就是四宫征，我们看一下哈，这里是主动脉结，这里是心腰部，是吧？那么这里呢是左室段，在左室段跟心腰部之间，这里是不是鼓出来啊？是吧？这里是有鼓出来的，这个是非常明确的啊，这个不是说啊我画出来的啊，这是非常明确的啊。你总不能鼓出来这一段，你说是心腰吧，是吧？心腰在上面，是吧？心腰在上面，所以在这里，在心腰的下面这里特别鼓出来一段。这个就是第三宫啊，那我们呢加起来我们就说是一个心脏左缘可以见到四宫征。好了，在左侧位呢，我们可以看到在心脏的后上方可以看到有一个明显的食道的压积啊，这个就是代表左房的压积，这就是代表一个左房的增大的征象啊。这是另外一例病人，这个病人呢，我们在心脏的右缘可以看到什么？两个弧线，啊，你看这里鼓出来了，看见没有？这里一个弧线，下面这里还有原来这个右心房的这个轮廓，啊，那么这两个轮廓加起来就是两个弧线了，我们叫做双弧曲线，啊，是这样来的啊，这个就是双弧曲线这个征象。当然我们也可以看到一个双重的密影啊，在心脏的中央我们可以看到一个双重的密影，在心脏的左缘能不能看到这个第三宫呢啊，好像这个是心腰部啊，那么心腰部的下面好像也是鼓一点，当然这个鼓一点就没有刚才那么好看啊，那换句话说呢，也不是说每一个左房增大的病人他所有的征象都能够显示出来啊，这也不一定啊，只是你抓到一个典型的征象就已经足够啊，就可以判断它是左房的增大啊。那这个呢还有一个比较啊确切的征象，就是食道吞背它的食道的左房段有明显的压积啊，而且这个压积还是比较长的啊，代表这个，而且这个食道的后缘已经到达了这个什么这个脊柱的前方，是吧？所以说这个食道不单是有压积，而且还有移位啊，所以说这个左心房的增大的程度还是比较明显的啊，这个也是啊一个左房增大的一个呈现。那么这个双重密影啊，四宫征一二三四啊。四宫征，然后呢侧位片上吞背可以看到这个食道的左房段呢有明显的压积，
这个左房增大的真相啊，希望大家要非常的明确啊，记住啊，理解啊，为什么呢？因为我们下个星期讲的杨老师跟你们讲到的二尖瓣的狭窄、二尖瓣的病变的时候，就是左房增大是最主要的真相啊，这是也是你们必考的、必须要了解的一个一个病啊，就是二尖瓣狭窄啊，而且是因为它在这个 X 线的表现上，它是非常的明确的啊，非常有特征性啊，也是我们的 X 线诊断的一个拳头产品，是吧？所以好的东西嘛，必然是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吧？所以是每一次我们都要，特别是要求大家要注意的。而且左心房增大啊，也是诊断二尖瓣病变的一个必要的一个依据啊。如果没有左房增大的依据的话，你诊断二尖瓣病变，包括二尖瓣狭窄、二尖瓣关闭不全啊这些，那你就没有一个依据了啊，没有诊断的依据。好，那下面我们讲第四个啊，就是右心房增大的X 线的表现。右心房增大呢，都常见呢，就是在房间隔切损的病人啊，大家有些室间隔切损会不会或者说这个其他的一些先天性它也会，但是比较常见的就是在房间隔切损的病人，还有呢就是三尖瓣的病变的时候啊，也会造成这个右心房的增大。右心房我们都知道它正常的轮廓是在心脏的右下缘，我们这增大的时候呢，它会就会向这个这边来膨隆啊。首先呢是向右向前上方来膨隆，然后呢它也可以向后向左边扩大因为我们都知道它本身都是一个腔啊，心腔，它扩大的话，它在不同的方向，它都会有扩大，只不过是它这个向哪一个方向扩大的比较明显而已啊。如果是它是向右上方扩大的比较明显的时候，那么我们这个时候 X 线的表现呢，它的表现是呈一个什么改变呢？在前后位在后前位，也就是正位片上看呢，我们就可以看到心脏的右下缘呢，向右侧扩张，这个容易理解了是吧？还有一个呢，它就这个最突出那一点呢，它会上移位，也就是说，它右心房扩大的时候呢，它往往它会向右上方来扩大，所以它呢，这个最突出那一点，就是心脏的右缘最突出的那一点，它会向上移位。这个等一下我们在片上我们再说这个问题比如说是这个线图从正位上看，这个心脏的后下缘这一段就代表右房右房增大，它必然会向右侧膨隆，是吧？而且呢，正常的时候呢，它最突出那一点呢是比较靠近下面的比较靠近下面，它这个时候呢，它会往上走就是靠近上面一点。但在我们日常工作中，我们怎么判断它怎么上怎么下呢？是吧？我们一般这里不是有两段吗？是吧？心脏有两段上面这一段，下面这一段。那么在右下面、右下心脏右下缘这一段呢，我们把它分成三个等份。通常来讲呢，它这个最突出那一点呢，都是在下面的三分之一那一个等份里面。如果是右心房增大的时候，它这个最突出那一点呢，它会上移上移到中间这个地方，或者甚至到上面三分之一的那个等份里面去，这样来判断。
我们知道啊，还有一个位置看右心房的轮廓的，是什么位置呢？就是左前穴位啊，左前穴位，我们上一节也提到了一下啊。如果你在右侧位上看不清楚明白，也可以通过左前穴位，就是左前穴位呢，可以在心脏的前沿中间那一段啊，有一小段是代表右心房的啊。如果右心房有明显增大的时候，这个地方是有凸出来的啊，明显凸出来啊，这个就是一个右心房增大的一个心脏的右下沿这一段怎么样？明显的是向右面膨隆啊，向右面膨隆。然后呢，最突出那一点呢，这个位置比较高啊。正常的时候应该是在下面三分之一，应该最突出那点应该在这一个部分啊。那这里可以看到它的最突出那点的位置是比较高的，左侧位就看不到了啊。左侧位它因为它是重叠的，这个也是啊，这个反映这个右心啊右心房段啊，明显的向外膨隆啊，最突出那一点呢也是位置稍微高啊，比较高一点啊，在中间靠上方啊这个地方。当然还有一些书讲到提到右心房增大呢，它还有一个标准呢，还可以测量一下呢，就是说我们不是说右心炎不是有分两段吗？是吧？那么这两段之间的比例呢，就是一般来讲是1:1这样啊，就是各占一半一半啊。如果是右房增大的时候呢，它这一段呢就会明显的延长啊，就占了这个心脏的高度的比例呢会超过1/2啊。那么这个也是一个判断的一个标准啊，当然也是仅供参考啊。